其实表达这件事情，我看得比很多事都重，所以表达情感是音乐里面很重要的一个部分。在选歌过程中，我不会去思考，听众想要听什么，而是很执着的去想我想唱什么。所以，我是个自私的歌手。Thank you.
Make it love.